象拔蚌，我怎么弄这个虾崩吧，弄得有点吓人呢？先脱层它的皮儿，这是脱完衣服的象拔蚌，蘸个芥末辣根儿。还挺好吃，就是底下这个有点没弄明白是啥。鲍鱼啊，来个芥末的。哇，眼泪瞬间要飙出来了。来个羊昆肠。吃的过瘾呢，记得留个双击，留个关注哈。尽量，喝那玩意儿，管那玩意儿叫啪啪。